中国房企的夺命狂奔与任志强的警告。中国房企正在尽一切努力回笼现金或采取其他方式自保。看中国2018年7月31日讯，看中国记者李正新综合报道，中国房企正在尽一切努力回笼现金或采取其他方式自保，但在这个过程中事故频发。而在日前的房地产论坛年会上，元华远地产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任志强表示对下半年房地产形势的担忧，旱天也要想方设法带把伞。房企高周转回笼资金自保。中国融资政策收紧，监管措施不断加码，官媒报道也越来越咄咄逼人，这些让中国的房地产开发商们在这个夏季感到了阵阵寒意。各大房企正拼尽全力力保资金链不断裂。在2018年上半年品牌房企销售业绩排行榜榜首的碧桂园改变了扩张策略，尝试牺牲规模甚至利润来缓解融资压力，保证现金流。来自多位碧桂园内部人士的消息称，首先，全覆盖战略编著，该战略是指在三四五线城市所有的县城，甚至是发达镇区均需有碧桂园的项目，在内部也明确叫停，暂不对外宣扬。其次，碧桂园现在一切工作都在围绕现金展开，合作项目中不做不能操盘的项目。一些区域的多个合作项目已经退出或者正在退出，退出项目均是非操盘项目。并且为了实现现金快速回流周转，有的项目哪怕利润转负也要抢现金流。但是在这种情况下也导致施工事故发生。7月26日深夜，安徽六安碧桂园城市之光项目建筑工地发生坍塌，导致六人不治，多人受伤。去年11月该项目也曾因安全事故导致一名工人不治。值得关注的是，这是近一个月以来继上海奉贤项目坍塌、杭州萧山项目坍塌后，碧桂园发生的第三次坍塌事故。根据公开资料整理，不到一年，碧桂园在中国多地项目中已经发生安全事故达五起，至少十人因此离世。舆论矛头指向高周转，及碧桂园倡导的高周转发展模式带来的诸多问题。高周转的核心竞争力在于快速拿地、快速开发建设、快速销售以及快速回笼资金。据中国企业家7月30日报道，鸿坤地产副总裁袁春表示，如何在回笼资金、扩张规模的同时保证建筑质量，企业很难做出平衡。另有不具名房企高管称，高周转是房企颇具无奈的战略抉择，并非房地产商想这么干，而是市场倒逼下的发展路径，不然就被淘汰。任志强对房企提出劝告，旱天也要想方设法带把伞。中国融资政策及金融监管的持续收紧，让一些依靠发债缓解资金压力的房企压力很大。在监管层监控银行信贷和信托资金违规进入房地产市场后，中国国家发改委考虑禁止企业发行364天期美元债，海外融资渠道就此卡住。
9000亿债务压顶的碧桂园，资产负债率接近 90%， 高额负债加之今年5月海外发债终止，碧桂园的债务压力倍增。2003年，中共政府文件明确房地产业成为经济的支柱产业，这一指纹书掀开了房地产市场快速发展的序幕。回顾十几年来的房地产行业发展，环远地产股份有限公司原董事长任志强恐怕是一个最有发言权的人物。伴随着他的言论，中国楼市一步步演变成他预言中的模样。的布奥21世纪房地产论坛第18届年会上，由于形成冲突，他通过视频的方式出现在了会场的大屏幕上。虽然他仍表示看好房地产市场，但是也表达了他的担忧。今年房地产有大量的还债高峰，可能会导致一些企业的资金流出现问题，或者一些地区的开发增速会继续下降。如果下半年现行政策不改的话，我个人认为销售量和投资还是会保持持续下行的趋势。在他看来，中国房地产市场目前是在政府主导下的一个市场。土地是由政府垄断和计划供应的，曾经发生过很多因为土地而产生的价格波动，政府在土地上的错配是非常严重的问题。当人口向城市转移的时候，特别是向大中城市转移的时候，土地在配置上是错位的。大城市作为人口迁移数量多的地区，土地供应反而不足。最后，任志强说道，在一个非完全市场化的房地产市场的这个调控程度下，政府的政策可能会决定未来发展主导的方向。开发商更多的是旱天也要想方设法带把伞。